变频空调的室外机电路板如果坏掉了，我们怎么使用通用板来维修这台空调？今天一个视频给大家讲解清楚。我们以这个美的的为例，可以看到现在的 1.5P 以下的美的空调，它的外机通用板主要分两个系列。那么第一个就是以交流分机为例的 BP2 电路板，还有一个就是直流分机，那么就是 BP3 的电路板。那么交流的，我们看这个电路板上很明显可以看到它直流模块这个地方是空的，然后后边它有一个电容，那么就是交流分机。那如果是带这种分机模块的，旁边是3线插口或者是5线插口的，那这种都是直流分机。我们认清楚这两种电路板的区别之后，那么接下来我们找到对应的电路板，就要进入最关键的步骤，就是拨码接弹了。因为所有的通用板它上面都有2排这样的混色拨码开关，那这个拨码开关里边主要有6项需要拨的功能。那第一个就是压缩机的型号，第二个是分机，第三个是能效，第四个是机型，比如说 1P 的和 1.5P 的，第5个就是冷媒，第6个是降噪功能。那么首先给大家说一下压缩机型号该怎么进行拨码。那在换这个电路板之前，压缩机型号是我们必须要知道的。找到压缩机的型号一般有2种途径。第一种途径就是我们看旧的电路板上面有很多，它上面都贴了一个小纸条，那么这个小纸条上面大概率会标有这个压缩机的型号，有些是在这个后面的塑料板上面，也有的是旁边的边框上面，甚至有些在里边那个电容上面，这些地方我们都需要找，或者是看一下有没有掉到里边。那么如果这些地方都找不到的情况下，那我们只能使用第二种笨办法，那就是打开空调的外壳来看压缩机的名牌。那么这个名牌上面一定有压缩机的型号，比方说咱们这台压缩机，它的型号就是 KSK103D33U1RAY3。那么找到这个压缩机型号之后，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根据这块通用板的说明书，那在说明书上找到这个对应的压缩机型号，然后再看一下对应的压缩机型号该拨成什么样的码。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型号在这个说明书的最下边，那么它对应的拨码就是10101。那我们知道了这个拨码的数据之后，现在我们回到电路板上面，找到 SW1， 那前边这5个就是咱们压缩机的拨码开关。我们刚才看了要拨成10101，那么这些数字，这些拨码开关朝下的时候它都是0，那么朝上就代表1，所以说我们第一个1要给它拨上去，那么它就是1 0不用拨，然后第3个1要给它拨上去，第4个是0不需要拨，第5个再给它拨上去，那现在就代表是10101。那么第6个是分机的拨码开关，一般情况下交流的拨0，直流的拨1。那由于咱们这块电路板它只能装交流分机，这个地方有电容，直流分机模块这地方空的，所以说这个我们只能拨到0上边。那现在这个6位数就是10101，是对应的咱们压缩机型号，这个是交流分机。那么还有一个 SW2， 那么这有4个开关，那么这4个开关它分别代表什么呢？第一个是代表的是咱们第一个所代表的就是能效，就是1级能效、2级能效、3级能效。那么1级能效的话是0， 2、3级能效的话是1。那么我们这台空调它的能耗是1级能效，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这个拨码开关就直接拨到0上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动。那么第二个是机型这么一个拨码开关，一般的23和26的拨0，如果是32和35的拨1。那我们看一下这台机子它的外机的一个名牌，这个地方写了是 KFR35W， 所以说它是一个35的机型，也就是 1.5P 的。
那么 1.5P 的我们需要把在这里给它拨到1上边，那么这个机型拨好了。第三个是咱们冷媒的，当然冷媒这个开关不同的板它的拨法不一样，我们这个板它只要使用的是32的、410的、22的，或者是带电抗的，只要满足其中一个条件都拨到1上就行了，所以说我们这个给它拨1。那么第四个代表的是降噪功能，那有降噪功能的我们拨1，没有降噪功能的拨0。那如果不知道，那直接不用拨，在0上就可以了。那现在我们这个码的开关的意思就是这个地方是0110，这是前边的这个 SW2 的代表的含义，那么后边的压缩机就是10101，后边代表是交流分机。那这样这块电路板的拨码就跟咱们这台空调已经匹配好了，这个时候只需要把这个原来这个电路板上面的压缩机啊，还有这些分机线，然后全部拔下来插到咱们新板上边，把这些灵活线和这个信号线接到这个接线柱上边，那基本上再开机，那么我们这个变频主板的更换工作也就完成了。